我再联络。啊，香港应该你个大师啊，大师哥啊，我啦，我啦，大师啊，我啦，大师哥，真的，真的，真的，他跟你去，我啦，他们就。啊，他们现在现在也是，他又跟我说我们在私底下帮你转账。我刚刚有跟印度讨论，他派他去就好了，我们把财政放了就好了，关门就好了。你要你要讲讲讲政府有他来洗啊，你要来政府然后再做这样这样，我给他们的都回来，你们不用拿这个刀呀。我应该怎么办？可是我这样很丢脸的，这样等一下我办会丢脸，因为他们因为人家是合法的，没办法。等一下我们办活动像小偷一样，你看，关了关了，那个社会大众都被关，刚才问重点，什么骗人？那位戴黄色口罩的是他这边的问题，是这个古文房。我们可以拍照给你看，转交的照片都可以的。可是安内刚刚没有诚意，没了。他们现在正在忙着办活动嘛，他们都在上上。张亚东到底来了没啦？来了。来了。你等一下活动到十八点，第二个我帮你转，然后我拍照转家用拍，我拍照给你看。我蛮好，蛮帅嘛，对不对？好厉害，因为他们接着办活动，你就在本行当，我也懂，我也懂，太帅了。但是我今天话题没没挖，这是一个从来没有存在过的国家，将来也不会成立的国家，一切都是意淫。陈进来，陈进来，我要取第二排了，我要取第二排了。勇敢的台湾人竟然是这么的软弱。不要，我来处理完。好，离开这里，新人太甚了。新人太甚。我们去我们的活动了，你们去我们活动。我是你们警界的长官。是啊，好了。新人太甚。莫名其妙。中华民国有自由吗？离开，不要这么乱。你们从不背诵文章，大家互相尊重表达哈。你们的契约地点，你们的契约地点是在那边吗？你的契约地点在那边嘛？莫名其妙，是不是参加那个？你们这些都变，麻烦你回我们再处理你的事情。现在请把群众带走了，因为合法的集会已经开始了。好，我们在这边会影响干扰到集会。请那个我们的同仁目送这些群众离开，免得引起滋扰。引导离开。我们那边走，快快快！引导离开。我们在这里欢送从来没有成立也永远不会成立的这个番薯国。好，再见。我们为了做一件事情，那就是弘扬台湾良善的价值，对不对？一个社会
如果没有善良，这个社会会堕落的，这个社会是没有未来的。我们今天来了解一下，为什么今天我们要站在这里。在我们对面中正纪念堂的蒋公铜像，他是一位什么样的人物？北伐统一中国，伟不伟大？伟不伟大？伟大。今天全世界能够统一国家的领导人，大家都认为他是英雄。北伐统一中国，伟不伟大？废除了不平等条约，让中国免除了百年的屈辱，伟不伟大？伟大。校长加油，加油。中华民国。